好就可以了，如果你的孩子适合。那么孔老夫子的呢是什么呢？就如果是要孔老夫子 的像在你们的文昌位，那这是说你的孩子很厉害，就是想要有进步，懂吗？孩子想要有进步的时候我们放空了，就是他的成绩是 OK 啦，不错，但不是第一名第二名，第一名第二名不要再放了，再放等一下在伦敦啦，对吧？对吧？斗伦躺伦敦，那他最好不要再放，但是他很勤劳，只是他的分数一直飙不上来，哎，你放空老夫子的啊，你今年放他明年就上来很快的啊。哎，文昌塔有分很多种，有水晶啊，这些都是师傅外面的人介绍的，可以吗？可以啊，这些都可以啊。大家注意看文昌塔本身自己呢，很多他喜欢做一个角，看到吗？喜欢做一个角，知道吗？啊，这种角是要给那些已经在读书的啊。那么没有脚的呢是重新开始的，最好我们建议就是不要有这个脚，从零开始会比较好一点啊。那么如果文昌塔通常不送的，你不要去送给人家啊，叫他买或者是给你一个红包，文昌塔也不能让，也不可以让的，就是哎我用了 OK 我给我孩子用，孩子用了之后给他的昂哥用，哎不可以这样啊，不可以这样的。那么文昌塔你要注意它的后面，它的脚就是这个地方，注重的是这个，等一下啊，好，注意这些，这个地方它的屋顶看到吗？这里有没有这些啊？全都是比如说它是考大学啊啊 ，PSLE 啊，那些啊，这种角就是很重要了。这种角就是一年而已的，他那一关要过，好，很大关的，所以通常都是全将，就是 PSLE 什么都可以用的，不用单单只用一个。所以有时候你 PSLE 你很紧张，你请一个师傅，他就要给你这种的啊。那么用完了之后呢，也可以放着。啊，但是那一年有可能你说，哎，我有文昌塔师傅啊，他给你这个，对不对？你已经有了一个文昌塔了，然后他为什么还叫你买这样的呢？那个屋顶啊，这里啊，勾的呢，就是因为那一年是最危险的那一年，啊，他让你呢得逞的，啊，就是好像人家踢腹波打针的、啊、那种啊，兴奋剂啊，啊，那么这里呀、啊，这个是葫芦的。十之八九是化病的，这个孩子读书健康不好啊。但是我觉得化病的呢，还是用化病的比较好。你不要这样子，又读书又化病 ，do in one 的啊。那么这种呢是毛笔，知道吗？啊，毛笔的就比较适合读书的。这个要教你们啦，要不然你们不懂嘛，在外面看到这些东西不知道啊。这个呢不一样高度，那么不一样高度代表什么呢？啊，你的家是住矮的屋子用这种的，啊，我住很高啊，啊，五十楼用高一点的，明白吗？看你住几楼，啊，什么叫高楼？都楼几楼？四楼，啊，那三楼最高，都楼五十楼，啊，24楼是低。啊，25+1，除2+1就是高。啊，我住7楼，你住几楼？25，谁高？不知道，要看斗德。啊，我25楼，我斗德100楼，那低了，那很低了。我住7楼，斗德10楼，哇，那很高了，灰衣熊的高啊。啊，高的呢，他从突然选高长大，明白吗？还有靠近学校的啊，或者是有很多竞争者的啊，我们选这种，说最高它不高，说低不低，中层的，明白吗？所以不同的文昌选不同的位，但是这个不要放在 office 啊，这不要放在 office，
给人吃够够啊，所以你可以送给你的经理，嗯，好，吃了吃了啊，哇，真吃了啊，所以风水学了之后，你还能够啊，变得不扛头啊。好，文昌塔符咒加符咒，怎么加？就这样子啊。有没有用啊？有，为什么用啊？啊，对，因为是空心嘛，空心的文昌塔要加东西的啊。那要买吗？不用，它包括在里面的包蛋来退。没有嘞，我去买它没有包棒来退了，那个是翻版的，翻版就没有包啊。啊，那么容易吗？随便给你一张黄纸，你也别要嘛。为什么他做不到？就是他真的是跟翻版，就是很多人看到这个，他们拿去做，做了之后拿去卖，但是却忘了这个，因为这个文昌塔啊没有版权，但是那个符咒有版权，知道吗？放符咒是什么？懒惰啊，读书。红塔翠的爱困呢，对不对？啊，那种你就放这样的，啊，你放了之后看看，今天放，啊，今天放今天灵验，不是三年后，今天放今天灵验，不灵验拿回来退钱，马上退的，但是孩子要自己放，不要父母偷偷放，啊，名人不做暗示啊。好，财位呢也有很多吉祥物的解说啊，财位啊，大树，但是这个树是金树啊，啊，金钱树，它这种金钱树啊，招财树啊，是什么时候我们的附近很多很多的花草树木，然后又是我的财位，哎，这边很多花草树木哈，又是我的财位，对不对？你就要放一个金树，为什么呢？树中之宝，所以其他的那些财树就听你的话。啊，好像，剑中之剑呢，卖棺材，他最好要有一副棺材呢，是最好的财王，啊，棺材王顶住的，还有死人那种，杀猪的，啊，一辈子都是杀猪的，对不对？他死后，他那把刀一定要在他旁边，懂吗？这样子他死后才不会被那个猪啊咬。啊，要不然惨啊，被猪咬是活生生的咬的，那嘎的，知道吗？啊，好，那么这个如果是我们家外面有很多水，游泳池就不适合放这个。啊，所以有时候有些师傅介绍你们这些是对的。好，那么这个是比较简单啊，买一些元宝啊啊，然后放一个招财进宝，这是比较简单的。简单的设计，这个给什么呢？给店面，不可以给家，啊，给店面做生意的，啊，嗯，教你们，这是一桶金，一桶金，一桶金呢，里面呢有很多很多的宝藏，好多好多的招财宝藏、黄财神宝藏，有很多很多宝藏叫一桶金，啊，一桶金，一桶金，能够价钱虽然是贵哈，但是它招来的这个八方的财富啊。就是惊动鬼神，这个要一代传一代的，传给女儿也可以，你不可以说到一半就不要了，不行，你要一代传一代，一代传一代，因为它里面的符咒咒轮是很大的。这个大家都有看过，台湾啊、中国啊都有看过啊，比丘啊，买这个最重要要看，看什么呢？眼睛不要这样蒙蒙的，不要同色的啊，目睭夹。你的眼睛如果跟你的皮肤一样颜色，你说严重吗？啊，对不对？所以一定要点清，叫师傅帮你点，点清，点清，点清用什么点？朱砂啊，不要用安徽币啊，用朱砂。然后他们的尾巴一定要勾的，一定要勾的。这些我们介绍的都没有卖，你们去外面买，希望说你们会学到这些啊，不要去外面乱买。啊，你要知道它的意义，它的含义，这种都是做生意的。家里放貔貅，要放什么样的貔貅？要放头大大的那种貔貅，啊，要放铜的貔貅，家里放。这个公司要放玉的比较好，
玉的放在公司比较好啊，玉一打就碎了，是不是啊？叫我们事事要小心啊，的意思是这样。铜的呢，你如果可以把那个铜弄破，那你是很厉害了，对不对？所以铜它不会破，代表什么呢？无论如何，这个家庭都不要有破裂的这种情况。还有，但是它会什么？生锈，它会生锈，风吹嘛，北风吹久了哈，有湿气啊，啊会生锈的。那怎么办呢？告诉我们什么？啊，要天天要骂。骂的意思是什么？不是叫你骂嘞，骂的意思就是要照顾好你的家庭，要照顾好你的家庭。我们家里的财位都不要用那种，就是不要给它有灰尘。电视机的上面、电视机的后面，那些都很重要的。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要大扫除一次。啊，老公要帮忙，老公跟他说客厅是他的，叫他自己去弄，不弄的话就是衰，要不要？啊，你叫我弄可以，我给他更衰，家用给不够就是这样。啊，这个财神，财神不可以乱放。啊，财神呢比较麻烦，要移位的。今年财神在哪里？移。今年财神在哪里？移。要移来移去，财神比较要麻烦，要移。啊，不过，啊，这个财神的位置有时候移不了啊，因为在你家待了今年。怎么办？他放在头了啊，不可以，红布盖住收起来，明年再见光明啊，财神。嗯，这种招财术啊，水晶术啊，跟刚才那个是一样的，因为那个是黄金的嘛，没有办法买，就买这种啊。这个紫水晶，紫金山是灵感的开发，放在财位的话不一定好，不一定是好的，不一定。好像我们也有卖紫金山，我们有时候不太同意人家放财位的，要看情况而定。你的家喜火，你的那个财位喜火啊，那你放紫金山很好，因为它是火中之王。为什么呢？它是紫色属火，然后它里面是尖尖的，也是属火，知道吗？但是一定要打一点金粉，火克金，要让它克，火克金生大财，懂不懂？火要克金才能生大财。这个就叫化梁棒，家里有什么梁吗？啊，就把它挂一个在一个梁的下面，它就能化整条棒，它可以帮你化掉。但里面有东西，里面不可以打开哦，里面东西不可以打开的哦。打开了可以打开，打开了就要另外买多一只。啊，这是沉香啊，沉香，还有这个沉香就 very good 了。啊，沉香，我们烧的那个香啊，那个叫檀香，还有一种叫沉香。你知道吗？这个沉香啊，一罐啊，这么一罐啊，200多块啊，纯香来的，纯沉香。你们如果有拜观音的人，我告诉你们啊，不要烧多多的香，烧一支就够了。但是那一支要好香啊，水沉香是最好啊，水沉、惠安、水沉这些都是很好的香来的，很好很好的香。你烧一支，你整间家，而且不会烟。不会说黄啊，不会的，你烧10年都不会黄的啊，因为它是纯正的啊。它是怎么来的？就是这个沉香拿去炸成粉啊，这个都卖4000-5000啊，拿去炸成粉啊，然后来卖，当然贵啊，很贵的，它没有掺的，没有掺的啊，就很贵。沉香是100%的招财物品啊，在外面很容易看到，很容易找到，100%。但是你不要遇到那种沉香是木，但是它放沉香的油精，然后你闻的是沉香，沉香闻很难闻出，除非你收在厨，你打开的时候呢，闻一下沉香。我们说闻一下沉香呢，它能够把该有的财给你，闻而已，闻而已，闻一点。我应该要中的，对不对？我没有中，为什么没有买？或者买拜六没买礼拜，对不对？啊，该中的啦，门牌该中的，每次有买的，买10年了，那天没买，有没有这样的感觉？啊，每次有这样，你闻一下沉香就够了，它能够帮我们就是消除，就是该中的啦啊，我们一定会给我们。我不知道还有没有，有的话你们可以打开，
叫我的助理打开啊，打开给你们闻一下啊，给你闻一下啊。但是沉香你这样放，比如说你这样放，放久了你闻不到味道的啊，坏了啊。这不是坏了，不是着风啊！你稍微慢一些，这样子摁一下，哎，你它味道又来了。檀香不一样啊，檀香不一样，檀香有没有听到檀香观音啊？你很少听到沉香观音的，沉香观音好几万哦，几十万哦啊！檀香多，沉香少，沉香贵啊！你看这个沉啊，这个香啊，你把它丢在这个水啊，它沉下，还有佛珠，沉香佛珠啊，你把它丢在水，它沉下去的。还有一些呢，它是沉到中间停，知道吗？这沉香啊，嗯，你们也可以所以沉香呢，它是辟邪的。沉香是檀香，你带了也可以不带。沉香你越带，你越要带，你一定要越要带。啊，沉香认人，而且时候要在一起一起烧啊，它让我们不堕恶道啊，沉香。所以有些人死的时候啊，他们就撒很多沉香粉啊，哇，那个是很有钱哦啊，撒很多很多沉香粉，然后烧的时候骨灰啊很香，骨灰很好很香啊。烧檀香粉是没有什么的啦，檀香粉没有什么，它就是清净啦，他骨灰清净，好像这个人是病死的，你放沉香多一点啊，那么他不会传染啊，后代子孙也不会再有他这个病，明白吗？啊，但是你不要放假的沉香啦，啊，好，这个就是化病的啊，圆卦药师都是化病的。坤灵珠不得了，坤灵珠呢啊，买一次。终身不用买了啊，就是你买一次坤灵珠放在哪里呢？断刃，你大门，你不是你的那个厕所门看到马桶对不对啊，你站在你的厕所门，你看到马桶，坤灵珠要放在什么位置？看不到的位置，马桶的旁边后面，这里是进门，这里是马桶对不对？你放这里肯定看到嘛，你要放这里里面，他总而言之，在门看到马桶，放在马桶的左右，但看不到坤灵珠是最好的。坤灵珠它不会给你发财的，它会去掉，它会帮你解除掉那些晦气、倒霉晦气。晦气十之八九在哪里？厕所。那么你的家如果财位在这个厕所，你放坤灵珠，它不会赶走你的财位，他会帮你把晦气，所有的晦气也吸掉。但是问题就出在你的坤灵珠，搬家的时候一定要带去，他要一个又一个的一直这样用啊。外面有卖吗？有，外面也有卖，马来西亚也有卖，外面也有卖。外面马来西亚不知道有没有卖坤灵珠，很容易的哈、啊，你只要哈、啊、稍微用一个笔哈、啊，稍微这样刮一下。里面是白的、啊、那就是它染黑啊，骗你的。坤灵珠打破整粒都是黑的啊，而且黑亮，这是整粒坤灵珠是这样子的。坤灵珠是很好的，嗯，但是问题就是还有坤灵珠不可以给，不可以说啊，我、哦、哎你的家需要用，你拿去用先，没帅，不可以的啊。坤灵珠有时候要擦一点橄榄油，好像这样子擦一点橄榄油啊，好像说家里面哈、啊，在厕所跌倒，对不对？在厕所跌倒啊，哎，这样的情况，你赶快坤灵珠，赶快擦一点油。坤灵珠在这个厨，不要在神桌，它在厨房是它在这个 toilet 是最好最好。有一些人的家 toilet 七间 toilet 家里啊，对，四层楼嘛，七间 toilet 全都放坤灵珠。啊，坤灵珠它不会让晦气啊在里面，晦气就是倒霉啊，它化晦气。有时候有些人他们不看风水，他不看风水。我们现在坤灵珠啊有一点缺货的原因，是因为很多风水师跟我们买，跟我们买这个坤灵珠拿去用。坤灵珠不可以有时候啊，就是我们发现到这个坤灵珠有克符咒哈、啊，是有原因的
啊，好像你的家有某某的事，所以他会刻一些符咒，但是你买的时候已经有刻了哈，那就不可以用了，这是别人刻好了他拿来卖这样子啊，所以不可以。大罗盘更不用说了，就算你住进鬼屋啊，你就用大罗盘来镇住。有时候老公东老婆西放童话，儿子东女儿西，那不是麻烦了啊，他们就放这个罗盘。罗盘能够镇四方鬼神，家里有罗盘几乎说可以不用拜神啊，可以不用拜神的，镇宅的。五方宝瓶，西藏的就是招财的，东南西北财全都招啊。这个是五方宝瓶，因为这个是我们有卖，我们有给你们请，所以不敢多讲，讲了给人家拍拍谁啊，这不要讲太多。 OK， 比丘，这种比丘放车才差不多了，那、太小个了，要买呢买大个一点的啊，但是最好呢要买头能够打开的比较好一点啊，有一些头可以打开的，有没有看过？没有啊，有哦，没有，有啊，头可以打开的。福禄寿一定要买高大瓷器的福禄寿是最好的，瓷的福禄寿啊。土能生福，土能生寿，土能生禄，福禄寿一定要土瓷器的比较好。如果金呢叫黄金啊，福禄寿不要买画的，为什么呢？有前面没有后面啊，后代子孙没有啊，不要买画的啊。我已经有一副了，不用紧，你那副特别，不用紧不用紧，那个某某师傅叫我放呢，那继续放啊，继续放啊啊，不要等下打电话给他，梁师傅说不可以，哇，这参不起啊。地和尺呢我们都不太介绍，为什么呢？因为不够 不够，地和尺太好卖了。这个台湾啊，新加坡、台湾啊，马来西亚，他们就拿很多很多，也不知道拿去吃还是什么。地和尺啊，我们这个地和尺是真正的这个这个我们叫做十二香合的啊，十二香合。那么有帝皇有发展啊，发展大业啊，去小人化煞、这些，我们地和尺你可以看一下啊。那么粘在哪里呢？粘在我们的门的上面。啊，它能够帮我们洗刷所有的那些小人啊，或者是我们踩到肮脏东西啊，这些它能够帮我们踩洗掉这些东西。地和尺也可以帮我们化凉，所以有些人喜欢化凉棒，有些人喜欢用地和尺。所以地和尺地和我们可以用来带的，也就是六地了，我们可以用来带的啊。它有六个愿望给你啊，你哪一个愿望要放前面的你要看清楚。有些人要人缘，OK， 你就把这个地和的人缘放在第一粒，你就带着人缘，最好不要这样放啦。就是六个愿望，他什么愿望都给你，你们可以看一下。没有看过地和尺的人可以看，甚至也可以拍照。我们这里可以拍照，拍了你也可以在外面买，啊，没有问题的，因为外面跟我们拿的嘛，是吧？没有紧的，啊，我心水晶葫芦，这个让你如愿以偿。让你能够得到更多方面的财富啊，在一个时期很多人都有买都有卖啊，这个我们也是有做批发啊，你们到外面买，外面有啊。福禄寿最多的是福禄寿啊，卖多少钱我不知道，我们也不可以知道他要卖多少，但是非常好啊。大家注意看啊，紫色有没有看到他头那个是紫色，紫身，紫色是火嘛，火要靠什么？火要靠木嘛，啊，火赖木生，对不对？啊，但是这个紫色它的含义真正的是什么呢？就是招财。那么我们通常呢都是喜欢把人缘放在第三格，还有那个黄金石招财的这个黄金石啊放在最后第二格，就是人缘，有人缘才能赚钱。啊，这个通常都不要打开，啊，都是这样盖住。小小个的不大啊，不大啊，我们也有卖大个的，大个的不太好卖，小个的我们这里没有卖，我们做批发都做批发，所以外面买啊。今天所有的乌图都是免费的，只要有拿乌图来，那么没有拿乌图来的人，或者你的朋友今天本来想来但是没有来，对不对？
你可以叫他明天来，好，明天拿乌图来，但是要跟他们预约啊，因为明天有风水嘛，他们要预约。下个星期呢，我们会讲这个谁是好命人，教你们怎么看，但是我就是要提供啦，好，你们要早一点来，那么要告诉我们你的出生的日期，英文的日期，记住，如果你的英文的日期和华人的日期是不对称的啊，我外劳被讲我是加个吹沙，外劳不讲你是吹洗，那你搞定你的老辈的吹沙吹洗才来，你不要叫我不懂的，搞清楚先，你开口说你是几时出事的，3月5号阿摩等人说清楚，好，我们帮你查，查我们会给你一个表格，好，给你一个表格帮你查好 ，OK， 然后呢，我们就拿着你的八字这样子给你看。啊，那么下个星期我们也有那种，好像拿乌图来讲，我的助理能够跟你讲你的命是有没有那些好命的点呢、啊？如果你看不懂啊，因为有些人听哦，你外面问他恭喜命，唔知啊，恭喜命听不挂过，哎，那你可以问我助理。啊，来过的人你们有没有发觉到你们来今天这个星期来下个星期我们没有打给你了，有没有发现到，不是不打、啊、因为有很多嘞，我们有大概6万多人呢，是吧，就这班嘛、啊、要不然如果是一直你们来听啊，那些人没有位置坐嘞，对不对，所以你们今天可以报名啦，啊，帮朋友报名要记住啊，啊，朋友要来啊，或者你要来，一定要有一个人来，要不然会变成那个骷髅头。啊，黄财神的这个试验文，要成为黄财神弟子的，不是传法人的，你可以叫我们的助理读给你听，啊，你就可以成为传法人，啊，然后就可以拿到这张纸，这样子拿回家，我的助理会教你们怎么用。啊，那记住不要 photo step 的。那么有人印了100张。好，我们很感谢他，他印了100张，你可以印来给我们也可以，好，印来自己分，但是记住哦，分只能分给传法人，传法的人不能收红包，这一张啊要读，我们上个星期看到很多人他们在读的时候不对嘞，你怎么读的时候是这样看下面读的，对啊，你读的时候要很，而且你这个传法人还没读，你不要读，知道你识字，你不要读，懂不懂？好像一人一张，那么你在 YouTube 也可以啊 ，YouTube 你只要有这一张黄色的，你在 YouTube 开我的，我念你跟着念，你就是传法人。传法人是什么呢？他以后可以将这个法传给另外一个人，但不可以收钱。啊，那么这个人在传的话呢，他的功德和他的功德是一样的。传满十个人不能收钱的哈，传满十个人功德，你的财富啊就能恢复元气啊，但是呢有条件，你们在传的时候不能够去招啊，好像 MRT 啊，哎 Hello 我跟你说这真好的呢，不可以的啊，你那就怎么传，跟朋友讲可以吗，哎我做传法的呢嘞，不可以啊，不可以讲的，要怎么样？人家看到你问你最近怎么样啊？哎，我刚没拜嘞，你才可以跟他讲。啊，所以不能够攀缘，要随缘。所以十个人不容易啊，啊，十个。所以有些人玩臭了，他放在 Facebook 啦。啊 ，Do you know what is this？ 啊，哎，可以吗？可以。哎，这个黄财神说可以，我变你太略要跟啊，略要跟啊。You want to know? Call me. 是吧？它里面的文字都很漂亮，所以我那时候就看到传法的时候，我看到后面有一个就在那边，人家还没有读到那边才聊聊啊，那不行的哈，一定要啊，就是这个人读，你一直跟着读，然后要清清楚楚的读，啊，读的时候呢，也要不没有这张不可以，懂吗？啊，要拿着这张，每个字都要看清楚。比如说慈悲伟大的黄财神，他就要停一下，你不要继续啊，祈求您，不是你，祈求您加持我
获得人间的财富。你看这样读感觉不一样，这边为他的皇上生气，就你你就念经啊，是吧？啊，因为在经济重于一切的社会，如果我没有金钱财富，将生活的十分艰苦。有感情的嘞，读的时候 有些人他是每天都读啊，是不必你一辈子读一次，但是你要传反就要又要读了。是我不认识字嘞，好看 YouTube， 把我放在那个麦麦当娜那边，然后两个人这样子在那读。哎，你们不要这样嘞，拿着这个读，懂吗？你不要又这样又这样。啊，在哪里都可以，咖啡店哪里都可以。啊，不要搞鬼怪怪的东西。哎，这里很多人，来，你跟我来，不要这样子，不要这样，因为现在的人太多，三四万一直在传法，啊，传法人一直在传法，我们没有办法去雇有跟人家拿红包的人。如果你们知道有谁拿红包，而你们也是传法人，就要叫他不要这样做。没有，我红包我不是自己拿的，我拿了我去做善事的，也不要。千万不要，传法不能够给钱的，好，不可以给钱，要一个一个一个传下去，不可以给钱的，知不知道？过后呢，你就要写你的名字，还有你住家的地址，这样子，啊，就这样收起来，哎，这样子，然后呢，放在这个莲花，啊，放在莲花的上面，就 OK 了，就可以了。那几时烧呢？一年呢？一年就烧掉。啊，如果太久呢，那一个月。啊，那要不然就初一放十五烧，十五放初一烧。为有分别吗？因为有些人他们没有钱啊，买这个莲花，莲花贵不贵？20多块，因为是师父做的啊，不是我们做，师父做的。边念他们是边念边折，啊，他们有念药师咒，啊，有念心经。啊，有念这个黄财神咒，很多他们边念边折，边念边折，啊，然后折了很多，啊，所以我们卖大概20块，是20多块。所以有些人他们对他们来说20块很大哦，那怎么办呢？一年烧一次。啊，记住你要烧要连同这个莲花一起烧，你不要这个拿去烧，莲花再这样放，不可以。你喜欢红婚啊，就红婚啊，不可以的啊。这样子，明白吗？还有，明天是最后一天是吗？那个清明哈，拜山最后一天，还没有去拜祖先的要去拜，好啊，他们也需要你们去看的啊。昨天有几个托梦给我，叫你们那几个去拜。Christian Catholic 怎么办？也可以，好，记住啊，没有念大轮金刚陀罗尼的话呢，不要在祖先面前啊，或者佛面前啊，打手印解手印，不可以。好好记住啊。好，下个星期有可能大多数应该是很满很多人的，因为讲八字嘛，讲那个运程，谁是好命人嘛，所以会比较多。你们最好是早一点报名。什么？可以啊，烧一包可以啊。烧一包就是没有拜了，就是说烧在，就是说如果他在光明上，我们就在光明上那边烧也可以。可以，可以，啊，我们要烧给谁都可以的，大宝藏最好，用大宝藏最好。你们有没有看过大宝藏？没有哈，在外面你们看一下那个大宝藏，没有这个福气买，有这个福气看也好。啊，还有你们会不会折小孩子的衣服啊？小孩子的鞋子啊？不会折啊？啊。我们可以开一个班，要不要？叫哇，你什么 free 的都要了，是龙的来呀、啊！啊，可以，我们开个班，教你们这个为什么呢？有人堕过胎，或者朋友堕过胎，你没有朋友堕过胎，或者孩子很难养，对不对？他们通常呢，就是会折两个，还有一个小孩子的衣服，然后连大宝藏啊，或者连着莲花，没有钱就连着莲花一起啊烧。就烧给他们，功德很大啊。他们那些有些孩子养不大，不是不长大，就是不听话
有一点帮助。但是他叛逆多久了？如果已经是十多岁了，哦，那要多一点心啦，要用多一点心，念咒是最好啦，念咒是最好啊，要不然的话呢，烧那个没用，把它整个烧掉，他太坏蛋了，整个把它烧掉啊啊！叛逆呢，通常都是有小鬼在作弄，我们都是这么说的啊，好像为什么呢？啊，吃饭不要啦，吃什么？哎呀，他每次很啰嗦的，你怎么会有这样的妈妈？啊、那种啊 ，evil 在那边，我们就是有小鬼啦，我们叫小鬼啦，但外国人叫 evil 啊，听妈妈话，不要这样，那是天使啊，天使啊 ，angel。所以你知道天使为什么要长翅膀吗？一个牧师告诉我的。哦，他说你知不知道天使为什么要吃是吧？我说我不是天主教，不是基督教，我不知道。啊、他告诉我原因是因为啊，有翅膀是不是要有位置飞呀、啊？太小的房间 storeroom 可以飞吗？飞不起来。意思是什么呢？我们的心要扩 ，angel 才能在我们心里面飞。心狭窄是飞不了的，有意思吧？啊，要知道啊，这个意思，我听了，啊，所以我们心要阔，黄财神才会来到我们的心，是吧？啊，好，那下个星期，OK， 那我们就看了，下个星期到底是八字，还是要教你们折那个小孩子的东西？那个功德很大的，我知道你们没有做过台啊。我们有可能会用白纸笔抓先教你们折先啊，然后你们才用这个往生纸折啊，或者是我们帮你准备啊，最多是一块钱的东西，你们买了自己折啊。那么折了之后，那个鞋子啊这些，我会放在这个朋友圈，你们会不会上朋友圈啊？谁不懂我在讲什么的那个微信的朋友圈？你们这里有没有人看过我的朋友圈？没有看过举手。哦，那你没有看过啊？要问一下外面，不知道怎么进啊？朋友圈为什么不知道嘞？啊，叫什么？英文叫什么 ？WeChat 的什么？朋友圈那个叫什么？就下了。不是这个就是这里嘛，这些看到吗？啊，我放很多资料在里面的，教你们怎么接手印啊，怎么念经啊。啊，有时候师父的声音我都会拍下来的。那我先。啊，这里五祖禅师一生教路修，但是五祖禅师一生，五祖禅师你知道他在讲什么吗？我们猜哦，你看我刚才插到你，不懂在讲什么啊？这个就是藏那西藏师傅来我的公司，然后他把这符咒带来啊，一直在讲的啦，一直无管你听无话啦，一直讲的啦。在后尾一刻就跟我讲了，他是在讲你说啊，阿公啊，所以这个你们可以去看啦、啊。啊，你们可以去看很多嘞，还有教你们的啊，知道怎么去吗？有你们有跟我交谈对不对？有跟我交谈的时候是这样子的，一来一往的对不对？然后呢，我当然我是在这边啦，我是在这边，哎，我不懂了，我不懂我在哪里了哈，是吧？我你对不对？然后你就按我的这个黑色这个东西，你就按一下，啊，按这样黑色的，按一下，哎，就出来了，好、啊，懂吗？啊，如果按了没有出来呢，再按错，再按过一次。再没有出来，你这个丢掉啊！在那，一定有的。然后里面很多很多，还有讲到我母亲生病的时候的，啊，还有讲到她出刷的时候的什么的，啊，都有讲到，啊，所以这个你们要会。有没有电话？没有电话，我拿一个给你啦、啊。有没有线？有没有 line？ 没有 line， 我申请给你啦。OK， 好，那我下个星期再见啊。